小 S 和老公徐亚军结婚后育有三个宝贝女儿，虽然她常上节目开公婆玩笑，但都是为了制造效果，私下婆媳关系良好。近日她在节目上自曝，某次一家人去旅游时，自己因为心情很好而不小心喝得太醉，当时小 S 情绪失控大吼大叫，老公先是叮嘱女儿照顾好妈妈，担心她会跌倒，最后则是婆婆出面让大家赶快去睡觉。这时候小 S 向婆婆吐苦水，泪诉嫁人后的心事，还大赞婆婆真的是太好了，可以这样跟她谈心，因此自己一定要送婆婆一个最好的礼物，强调没有任何一个媳妇会送婆婆这个礼物，接着就把胸贴撕下来放在婆婆手上，婆婆等到小 S 酒醒后才用卫生纸包住胸贴还给她，让她尴尬惊呼 Oh my god， 苦笑说真的是超丢脸，也让现场来宾全都笑翻了、啊。然后我就把我的胸贴撕下来放在手上，昨天早上她就拿这个卫生纸给我，然后一打开就是you